父皇，你回来了，就好。你是在安慰我，还是安慰你自己？你当初把我送到代国为质，我会经历什么样的日子，你心里不清楚吗？每天住在羊圈里，受尽凌辱，食不果腹，衣不蔽体。静儿，公主，父皇，我连做一个人都不配，我就是羊圈里的粪土。我的静儿，受苦了。其实我在代国的每一天，无时无刻不想念父皇。我每天都幻想着，有一天你会来代国接我回家。我每天都幻想着，你会像小的时候那样爱我、疼我、抱我。你的女儿回来了，婉宁长公主回来了。父皇，对不起你。父皇，我也想问你，你除了爱你自己，爱你的儿子，你这辈子有没有爱过我一片？不要说了，当年他们提出这样的要求，将朕夹在火上烤，也是父皇，我问的问题是，你有没有爱过我？父皇，你该喝药了。喝了药，你的病自然会好的。哎呀，枕头脏了，我给你换一个。来，静儿，静儿。Oh, my God.